奶茶，妈妈带姑姑出去玩，你在家乖一点哦。妈妈，我也想去。妈妈一个人带不了你们两个，你要让着可可。乖啊。可是我已经很久都没有和妈妈一起出去玩过了。可可，这是你最喜欢吃的罐头，奶茶，这是你的。妈妈偏心，我的怎么这么少？可可成绩好，当然要多吃一点。你一个学渣，吃点渣渣就不错了。比较争气，又考了100分。走，妈妈带你去打游戏。我也想玩游戏。你成绩那么差，玩什么游戏？给我好好学习。奶茶，给我点吃的吧。喏，零食分一半给你。奶茶，你真好。奶茶，我还没吃完饭呢。那再给你两个饼干。就两个饼干啊，勉强能先饱肚子。奶茶，最后一个饼干也给你。就一个饼干，你打了要饭的呢？怎么会有你这么自私又小气的狗啊？但那已经是我全部的零食了，我真的很小气吗？